我是公共列车长，那2014年11月12号五贺号之战哦，11点37分出发的是，这是以前的五贺号之战，现在已经变沦为废墟了。啊，如果喜欢片，可以把咱们多多订我们大家了。对啊，现在都是杂草丛生，真的还蛮可怕。好了，就这样了，拜拜。拜拜，五贺。只希望你的路线能够恢复以前以往。好了，就这样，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